节平安。今日是欢喜的日子，因为今日是圣神降临节。咱教会今日嘛有4位咱的兄弟姊妹要受洗礼，真做咱教会的会员，一分子，咱实在是真欢喜。伫个圣神降临节的这个时阵，咱有新的成员伫个咱中间。因为是圣神降临节，所以咱嘛有看到咱教会今日的布置拢是红色的，因为红色的是代表圣神如风似火，吼，亲像风，亲像火降临伫个咱中间。所以今日是圣神降临的日子，今日伫个咱的教会内底充满圣神，甲咱三个弟弟来敬拜上帝。所以今日头一首诗歌，咱来看，会当的咱看头前的信息，咱并咱头前的信息摕起来看吼。信息170首，恳求圣神感动阮心。今日是圣神降临节，所以今日的诗歌拢甲圣神有关系。圣神亲像风吹来，用讲袂出来的吐开，用咱来讲话。所以，伫个大自然中间，咱有时咱就拄着微微的微风，有时会感觉圣神甲咱咧讲话。圣神也亲像火，所以今日用红色的火来代表圣神的降临。因为亲像火的子，伫迄个时阵早起时，自早时伫个圣神降临迄届头一届圣神降临的迄个时阵，亲像安尼。所以，咱来用一个欢喜的心情，咱嘛爱感谢、爱感恩。若无这早期的这信徒、这使徒安尼传播这个福音，互咱今日咱嘛无这个机会，诚做耶稣的门徒，诚做一分子。只是咱来唱这首诗歌，用感恩的心情来唱这首诗歌。咱来唱第1节甲第2节。信心感动阮心，主灵力激起，你最深的前往他，好光坚强的港。心感动心底，所下对你的心，求你真心太过真理，千遍心经意义。有影恳求圣神开听真理，阐明圣经的意义。咱来教会，除了是来敬拜上帝，咱嘛要为牧师伊的嘴所讲的真理来对咱来启示。好，这时咱来看圣诗185首。这首诗歌嘛是圣神的诗歌，伊会讲造化的神伫个早时就建立这个世界来建构地基。求你来踮咱的信徒的心内，将你喜乐赏赐予咱，求咱脱离悲伤罪责天，予咱堪得做你的圣殿。因为咱嘛爱保守咱的身体，最近天气变化真大，咱嘛爱保守咱的身体，因为咱的身体就是上帝的殿。所以因为安尼，咱来好好爱保守咱的身体。这首诗歌。就是咧讲，最开始圣神就存在，伫个咱的心中，嘛是伫这个世界三位一上帝，三位一体，这是圣父、圣子、圣神，这三位一体做阵。所以伫个早时，圣神伊会临在，咱实在是真欢喜，因为这个圣神伊会做咱的保卫师，做咱的瓦靠，所以咱。用感恩的心情来唱这首诗歌，做坏神，你伫早时，这首咱唱第1节、第2节、甲第3节。
煞遮咱来看363首，3到8饼，咱同心来归路。因为今日咱是圣礼典，咱有，所以咱要守圣餐，咱嘛有4位兄弟拢要来受洗，所以咱真用感恩，咱用谦卑的心情来感恩来敬拜上帝。所以这首诗歌真好听。伊是小可有迄个非洲吼拉丁的迄个灵歌吼，非洲的迄个灵歌的迄个味道伫咧内底，真好听。所以咱安静咱的心，慢慢咱来唱这首诗歌。这首诗歌拢总有3节，所以第1节、第2节了后，才第3节有同款的旋律。所以这首诗歌是要守圣餐进前咱要唱的诗歌，所以咱即时咱来甲练好势。三甲八饼，咱同心来跪拜。三甲八饼，咱同心来跪拜。当我虔诚跪拜，面向清赞康平地头。今时学到到遮，将咱敬拜虔诚来敬拜上帝。请咱大家备办心来敬拜上帝。
上主疼惜万有，伊的怜悯普及伊所做的一切。上主保护所有疼伊的人，毋过做歹的人，伊会甲因消灭。我的喙要讲出称赞上主的话，愿一切有生命的，拢永永远远称赞伊的圣名。作为来吟圣诗170首，170首，恳求圣神感动阮心，请徛起吟。请咱游玩徛地，做伙仰头来祈祷。愿你天顶的阿爸爸，你疼惜万有，怜悯受造，充满恩典。愿伫你圣洁的临在中，感谢你慈爱甲怜悯。你是公义的上帝。保护疼你的人，审判遐个背逆你的人。愿要专心学罗你，愿一切受造的物，拢称赞你的圣名。你是圣实的上帝，伫这个圣神降临节，愿纪念你找拣圣神，甲早前的以色列人所问，愿应该做啥物？伫今日，愿有缘着悔改。伫个人，逐个人拢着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来受洗礼，互阮的罪来得到赦免，就会领受上帝你所赏赐的圣神。今日，阮要伫圣礼殿中接纳受洗兄弟，互阮彼此甲耶稣连结，成做真葡萄树的树基，结好果子。求你的圣神充满因甲阮，
互因甲阮拢伫你的恩典中来成长，互阮成做信仰的大家庭，彼此相听，见证你的荣耀。伫圣餐中，阮纪念耶稣基督的牺牲。耶稣用宝血洗净阮的罪，伊担当刑罚，互阮得到平安；伊受鞭拍，互阮得到医好。伊更新阮甲上帝你的关系。毋过，阮无袂记，阮是软正，阁无完全。阮着用悔改甲感恩的心来领受，互阮活出甲你相结连的性命，伫你掌管的国度来做光做盐。你是公义的主，是世家的祈祷。互阮看到你早有计划，伫你所定的日，你要临到，互骄傲自高的人变卑贱，互高举家己的人受侮辱。只有上主受高举，得到尊重。你的话永远存在，为着你的荣光的缘故，既然看无上主，阻挡上主之意。互人民生活悲惨，无力反抗，来维持独裁政权，挑工扰乱国会运作，引起社会分裂不安，甲境外势力的威胁，才愿意来掌权。无论因是安怎做啥事，无论因是安怎计划，一路到尾拢是空空。阮用谦卑的心来到你的面前，势力甲才能拢靠袂牢，只有你是万军万国的上帝。阮为着俄乌战争带来苦难甲分裂，大海甲南海军事紧张的局势，中美贸易威胁全球的贸易，全球军备竞赛的局势恶化，求你引带领袖敲找和平，亲像西西家又将亚述的威胁摆咧伫你的面前，你的主权要超越一切关系，求你听阮的祈祷，保护你所疼惜的子民，伫危机中坚信靠你，为真理来发声。为你的荣耀徛条，帮助阮亲像有圣神降临的门徒，我靠你有大气力，勇敢传扬福音，伫团契、工课甲家庭中活出基督的疼甲公义。求你同款保守伫中国受压迫的子民，使因有力量伫压迫中有缘为主来发光。信实的上帝。阮将家己甲受压迫的兄弟姊妹，拢交托伫你的手，求你的圣手赐下智慧甲力量，互阮将信仰对心底发出行动，顾家己嘛着顾别人的代志，互阮的光照伫人的面前，互人看见来荣光天白。这时，阮要用主教示阮的祈祷文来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声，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你行，你对你亲像你天里，阮的入息，行你互阮，赦免阮的过，亲像阮后赦免过阮的人，无你带阮入地市，就叫阮脱离迄个歹个，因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请坐。请咱献开圣诗第46篇。圣诗46篇，这篇启引文是出自以赛亚书第45章。咱做伙来启引。创造天的上主安尼讲：
创造地，互地有形体。伊做的毋是混沌。伊安尼讲，我是上主，以外无别个。我无伫隐密也是黑暗中甲恁讲。我上主所讲的是真实。作为来念圣诗第185首，185首，造化的神，你伫早时，请徛开言。请坐。做伙来祈祷。至圣的上帝，伫这个圣神降临节，愿纪念你找圣神，拿透大风甲火子，充满伫因得这规间厝，晓伫因逐个人、逐个以色列人的顶面，伫因圣神充满了后，
因勇敢宣讲上帝的信息，见证主耶稣搁活，互众人拢得到大恩典。但愿今日伫遮纪念你的圣灵圣神甲降临，求你充满阮，更新阮的信心，互阮伫基督内面成做新造的人，成做你应允的见证者，成做你和平甲公义的使者。至诚的上帝，阮求你赏赐牧师正道的气力，互你的话语亲像活水，启示阮的心，帮助信徒领受真理，互阮将基督的听甲公义化作行动。伫圣礼殿中，求你祝福受洗的兄弟姊妹，连结伫基督的真葡萄树，甲阮当做你大家庭的一份子，纪念基督的牺牲，活出救赎的盼望。求你的圣神赐下勇气甲智慧，互阮用生活见证福音，结出圣神的果子，改变阮的性命。求你的圣神引带阮，将信仰化作生活的见证。无论伫教会团契、职场工作，还是家庭生活中，愿阮活出基督的听甲公义，成做真葡萄树的树基，连结耶稣结出圣神的果子。天父上帝，阮将家己、阮的教会交托伫你的身手，求你掌管阮的一切，求你的圣神扶持阮，愿福音拯救的大气力，帮助阮的性命成做美好的见证。愿一切荣光荣耀归于上帝。愿爱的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性命。阿门。三十角来共读圣经。今日圣经是记载伫以赛亚书第37章21节到38节。37章21节到38节。请咱注意看，听我来读。阿摩斯的囝以赛亚找人去见士世家，讲：上主以色列的上帝安尼讲：你因为亚述王西拿基立的事对我祈祷，关系西拿基立，我上主安尼讲：在色路锡安看见你，去笑你。笑辱耶路撒冷，对你摇头。你伫侮辱啥人，亵渎啥人？你伫对啥人大声？你伫对啥人骄傲？甲伊看无上上目。其实你是伫无视我以色列圣神的上帝。你有通过你的仆人武万主，你讲我使真侪战车爬上关山。去到黎巴嫩上悬的山尖，我伫遐带上悬的百香树，带上好的橡树。我爬到上悬的山尖，进入上无成的树林。我挖井啉饮的水，我嘛用骹立埃及所有的河流。立甲河流拢打去，恁敢毋捌听见？真早我做这个计划，古早就决定，但已经实现，就是你好坚固的城堡拢倒坏，变做风暴石堆，遐个居民拢无力因惊遐见笑，因亲像野地草幼嫩的叶。厝尾顶的草，当风吹来就打去。你住倒位？你出你入，你对我受气，我拢知。因为你有对我发受气，我有听你自高的话。我要用钩啊钩你的鼻，用马甲姜挂伫你的喙，互你对迄条路来倒转去。是世家，这要互你的记号，
今年、明年，恁拢会食野生的米；第三年，恁会野种收成，栽种葡萄，食所结的果子。由大家脱头所出的子民，会亲像植物，下面顶根，顶面结果子。对耶路撒冷要有准来的子民出来，对锡安山要有人逃脱出来。上主万军的统帅的日程一定会成全这个事。所以关系亚述王，上主安尼讲，因未进入这个城，连一支箭嘛未射入来；伊未举盾牌挖进城，嘛未起土堆攻城。伊对倒一条路来，嘛会对迄条路转去。伊未进入这个城，上主安尼讲：我为着我的缘故，嘛为着我仆人大必的缘故，要保护解救这个城。上主的天才去亚述军营，害死185000个人。早早起，人起来发现，逐所在拢是神尸。亚述王西拿基立就撤营，倒转去尼尼微，住伫遐。有一日，伊伫尼斯罗的庙伫拜伊的神明的时，伊的囝阿德米勒甲沙利色用刀甲伊刣死，然后逃出去阿拉拉的地。伊伫另外一个囝以撒哈顿继承伊做王。愿上帝话，互咱知影，伊信实可靠，伊讲话算话。下面咱要请圣歌队上年诗班，用诗歌带领咱来敬拜。因要唱的诗歌是主的叫咱人听见救主出声得救。
这时请黄牧师正道，题目是上主早就计划好一切。弟兄姊妹，大家平安。愿上帝恩典甲咱每一位参加弟弟。今仔日上年诗班用2首好调的诗歌带领咱来敬拜。这2首的诗歌拢是有关咱受好调的诗歌。耶稣上天的时，吩咐伊的学生，你着爱去招万百姓来做我的学生，奉父子圣神的名，甲因行洗礼。今仔日是圣神降临节，咱嘛要甲主三个同齐到，也有4位的兄弟要领受洗礼，来加入主的教会。圣神降临节，佫称作五旬节。这个节期也是教会历史上上早受纪念的一个日子，因为圣神降临，这伫教会的传统的中间，甲看作是基督教会成立的日子。因为伫《使徒行传》第2章中间的描写，当圣神临在伫正信徒的身躯顶的时阵，互因有勇气、有气力，甲人来传上帝国的福音。这也正做教会受起造的开端。其实原本这个日子是庆祝丰收的日子，但是今仔日却正做庆祝灵魂丰收的日子。这个日子对犹太人来讲是一个遵守律法的日子，但是却伫耶稣基督内面，正做一个自由透放的日子。对耶稣基督了后，今仔日咱的处境是属于圣神管辖的时代，因为伫约翰福音20章22节的记载，耶稣门徒分一口气讲：“恁领受圣神啊！”这个画面，咱若去对照创世纪，上帝一创造人了后，人的鼻孔分一口气讲，人就正做有灵的活人。这2个有真大的对比，一个是上帝互土所做的人的肉体，正做有灵有生命的活人；但是耶稣所分的气，互人正做领受圣神，正做新创造的人。这2个是真无共款的，伫圣神的帮助下底，互咱会通伫伊的引带调往迄个新天新地的应允来展开。咱的历史，咱通讲是一个圣神引带的历史。圣神要引带咱得到透放，对抗无公义，互咱会通彼此相听，行往一个上帝国的新国度。当咱咧看以赛亚书的时阵，其实咱嘛看到人伫这个世间所拄着的艰难，人的罪，甚至帝国的兴起，造成地区的威胁。今仔日咱续接来看以赛亚书37章的后半段，这个后半段的气氛有一个真大的改变。顶半段是第1节到20节，伫头前顶半段是咧描写亚述的主导者一切，包括亚述的总司令伫遐，甲犹太人的官员伫遐要协商。甚至甲因威胁，叫因都爱投降。因伫迄个中间，因伫遐将这个代志带转去到伫希西家王的面头前。但是咱看到希西家王，伊伫遐祈祷，甲上帝求，伊毋是要用伊的财物，也是去外靠埃及来对抗迄个另外一个帝国。伊毋是，伊知影只有我靠上帝，所以到伫21章到21节到38节，
后半段咱就看到上主的主导这一切。这个经文真趣味，伊就是甲列王记下19章27到37节完全记载差不多一致。咱就来看今仔日的经文，首先来看21节到22节。这是喺演线顶一讲，希西家王的祈祷，真做一个真大的改变。因为上帝也借着先知以赛亚回应讲，因为你我祈祷，这是21节要紧所讲起的，表明上帝听到希西家王敬虔的祈祷，因为这个祈祷，互原本无望的局势，这历史来改变伊的走向。而且，咱也看到22节，讲上主安尼讲，在色女色安看轻你，看轻这个亚述的皇帝。为什么会安尼讲？在色女通讲是一个还未出嫁，也是讲纯洁的女子。上顶是安怎尚未被侵犯啦，所以亚述的军事因安怎还未侵入耶路撒冷，因还未互人征服，所以用这个少女代表耶路撒冷，因伫遐看轻铁笑，搁安怎摇头，这个摇头代表是拒绝亚述帝国这个罗马来侵略。所以，咱看到，伫这个经文描写的，那亲像表示一个少女无惊吓的精神溃烂，会拒绝迄个帝国罗马的侵害。当我看到这个经文的时阵，嘛，那亲像看到咱台湾同款。咱台湾亲像少女，但是有侪人伫遐怎中国的侵略、威胁、引诱。伫遐摇头拒绝，咱会当甲厝边好好来往，但是基本上迄个厝边是安怎好厝边啦？若是一个厝边要占你的厝，要将你杀害，讲留岛不留人，这其实就亲像亚述帝国迄款的这个邪恶，迄是一个帝国罗马来威胁。所以，咱看到面对帝国罗马的威胁，圣经内面甲咱描写，迄个在色女、迄个少女，伊是伫遐甲铁笑，伫遐甲看轻，搁较要紧的是甲伊拒绝，因为这个少女是上帝的宝贝查某囝，因为伫遮咧描写讲色安的。儿女，这是上帝甲这个色安耶路撒冷百姓上帝选民中间的关系。煞者咱来看23节到29节，伫遮的描写，这个亚述王西拿基立，伊毋干那攻打犹大，伊搁较怎伫遐来亵渎上主，看轻上主。这段的焦点是上主的反问，会指出亚述王伊所看轻的，毋是普通的对象。圣经内面讲，伊所看轻的是以色列诚信的上帝。以色列诚信的上帝，这句话就是上帝应邀甲伊立约的时阵的称号啦。伊看轻以色列人甲上帝中间所立的约。伊看轻上帝应邀，所以上帝伫遮这段经文，会责备亚述王西拿基立，伊的傲慢，伊的自高，伊的无知。咱来看卖亚述王西拿基立，伊安怎傲慢、自高甲无知？伫这个经文24节开始，用3个我来做开头。伫遮安尼讲，我驶真侪战车爬上关山，这是一个帝国邪恶的帝国的统治者的心态。什么人有比我较强？你甲看，
我的战车会当爬上关山，意思会当安怎征服一切。咱若看到历史的中间，亚述王伊已经攻打北国以色列，甲拍败去啊，占起来啊。南国犹大46个城市拢甲占领，阁何况其他附近的国家，其实规个拢互伊占了了。所以伊伫遐一展现伊的军事野心。你甲看，我的战车偌勇的，爬上黎巴嫩去采这个香柏茶。香柏茶，那是上帝创造伫世间真水的松林，但是伊伫遮咧表示，伊会通征服上帝创造的意思。所以你甲看起来，第一个我讲我较尼高，我较尼厉害，这伊的骄傲，互咱看到。第二个我是咧讲啥？25节咱来看，讲我乌井啉饮的水，乌井就是要摕水泉，伫迄个大树旷野沙漠的中间，乃当有水泉，通讲是控制经济生活要紧的资源。所以伊讲伊乌井安怎啉饮的水，因是啥物人？就是伊占领的遮个国家。邪恶的独裁者，伊要占领，是为着啥物？是为着伊的利益。中共也要占领台湾，伊的利益是啥物？台湾有伊爱伫的物件，因为咱的科技，咱的一切，遮个拢是伊所需要的。伫遮爱讲起，亚述皇帝西拿基立讲我。乌井，我摕遮个啉饮的水，摕因的资源，掌握遮个一切。所以头前无论是爬上关山，还是开井，这拢是啥物？会讲起伊军事力量、经济生产，伊安怎？伊拢摕去啊！煞只25节的后半段，安尼讲起，讲我嘛用骹来搭。这个用脚来打，当然是一种，这个咱讲征服啦，去甲人占领。伊要占领是啥物？埃及所有的河川，因为这是一个国家扩张去其他的帝国，亚述帝国伊嘛拍算伊要侵略埃及帝国，所以指埃及一切沿岸的方位，所以伊毋干那。是要占领伊原本所占的，伊的外交，伊犹原要去征服其他的，所以咱看到一个罗马帝国的邪恶，就是不断要来侵略，不断要抢人的资源。这款的帝国，这毋是上帝所欢喜的。但是咱若看迄个经文26节继续安尼讲起，伊安尼讲。讲你敢毋捌听见？真早我就做这个计划啊！上帝嘛用我来做起头。当亚述皇帝西拿基立伫遐讲我偌高拄偌高的时阵，其实上帝要甲回应偌高是安怎？我早就计划好啊！你的高嘛是我计划啦，我互你有这个材料。但是你用这个材料是要来欺负人，同款的，咱每一个人拢有无同款的运势。这个运势毋是为着要来欺负别人，咱的运势是要来促进上帝国的公义甲美好。所以上帝伫遮，伊的起头嘛是用我来开始，讲我古早就决定啊。亚述帝国伊会当征服其他附近的国家，迄是出自上帝的念力、上帝的计划，毋是安尼忽然间发生的。换一句话，上主才是历史的主宰，亚述帝国只是一个器具而已。亚述互坚固的城堡拢倒坏，毋是伊有偌强，
乃是出自上帝的计划。塑造亚述，那看起来是成功，但是当伊骄傲的时阵，上帝也会审判伊啦。上帝对亚述的骄傲已经厌烦，所以29节讲伊要管教，就那亲像摕这个钩啊，钩伫牛的鼻孔，伫安怎甲带。所以上帝安怎会带亚述帝国，甲对大砍来，搁甲砍转去？这就是这段经文所要描写的。因为以色列先神的上帝，伊对抗人的邪恶，对抗人的骄傲。上帝用伊圣洁的身份来发出对人、对帝国的审判。这拄拄是要互咱看到，咱所信仰的上帝，毋是掂自治的上帝；咱所信仰的上帝，毋是软弱的上帝。煞只咱来看33到32节这段经文，伫遮讲希西家王，这是要互你做记号。这个记号是啥物？要讲起今年、明年，过来搁讲起安怎？到伫第3年。所以这个记号，先知要讲起是用农作物的种植的时间来证明上帝应允，真紧就临到。因为今年第一年因为战争的缘故，无法度种植，所以家己当食自然生产出来野生的物件。每年的时阵，嘛游园无法度种植，嘛共款去食野生的物件。但是到伫第3年的时阵，就会当开始野种，嘛会通收成，恢复因的正常的生活。这上顶复兴安怎开始啊？甚至会通种啥物？会当栽种葡萄。咱知影讲葡萄栽种需要几啊年才会当收成，所以换一句话，会当栽种葡萄，就是代表长期的平安甲稳定。换一句话，先知是要互希西家王知影，亚述帝国的伤害有限啦。免惊啦，因的伤害是有限，所以头前所描写的野种收成、栽种葡萄，过来食所结的果子，这表示这个所存的百姓、所存的人民，因是上帝计划中的种子。这所存的人，亲像种子一般，会野出去，生团济济。所以生团济济，伫遮安尼讲，下面定根，顶面结果子。这一象征下面定根，代表认同土地信仰的侵犯。这是种认同，所存的人，因的认同会搁较在，因搁较会当安怎上来结果子发展。所以这显示。上帝无马上拄起这个艰难，是安怎有上帝的时间？这个记号就那亲像3年一轮同款，这暗示上帝恢复是有伊的时间，有伊的步调，慢慢啊恢复这个受掠做出的子民因的生活。煞只咱来看33节到35节，这段经文是互咱看到上主保护耶路撒冷的保证。一开始咧讲，所以嘛是一种结论啦。结论来讲，关系亚述王，上帝有安尼讲，伊的结论互咱看到亚述王无法度攻入耶路撒冷。所以这个在色路安怎还没有被玷污啦？上帝恩明亚述王伊未来到这个城，伫这段经文内底有4个未，4个不会。伊讲安怎？第一个，伊未进入这个城；第二个未是啥物？伊连一支箭嘛射袂入来；第三，伊嘛未咬举这个盾牌徛郡城。
第四个安怎嘛袂起土堆攻城。你甲看，这四个袂，就是上帝耶路撒冷的保证。虽讲邪恶的帝国看起来真嚣摆，但是上帝的保护的下底，因为上帝有甲以色列人立大笔的约。所以上帝永远看过锡安，看过耶路撒冷。所以邪恶罗马帝国的势力无法度侵入耶路撒冷。这是一个真大的应允。今仔日咱也得到一个应允，讲啊，罗马帝国袂侵入台湾，哇！安尼咱的心就安怎安落来？台湾伫这几年来，咱拢去风声着，甚至认知作战嘛喺威胁台湾，甚至台湾的内部嘛有人安怎去挖罗马帝国要拍家己人，敢是安尼？我以前捌讲起，咱伫厝内意见无共款，咱会通安怎门关起来，咱家己讨论。敢会当去外口带一个罗马入来，将恁兜的人安怎拍，互你惊，爱你降服？这毋是正常的家庭应该有的。咱有无共款的意见，门关起来，咱会通讨论。立法院就是要互咱讨论代志的所在啊。但是安怎，竟然去找罗马帝国要来欺负家己的人？我想，这是咱台湾所拄着现代的一个真大的危机。咱嘛爱亲像希西家王伫遐甲上帝祈祷，毋是干那讲为着家己祈祷。希西家王的祈祷是啥物？讲愿万国万民拢会认捌上帝。伊是一个有一个普世上帝的观念，因为咱的上帝较赢过一切。上帝会保护耶路撒冷，是因为伊回应希西家王，伊对上帝认捌这种超越的价值，对上帝的认捌。上帝伫遐也回应，讲我会固守这个城，袂互因入这个城，袂互一支箭入射入来，互因高压阵牌嘛袂瓦固，因嘛无法度起土堆来攻城。意思上帝完全保护。煞者咱来看36节到38节，这段的经文是一个最后的补记啦。咱讲用历史的故事来说明上帝预言的实现。同款的记载也记载伫列王记下、历代记下。伫遮咱要做阵来探讨的是上主的天使，也是讲上主的使者到底是甚物人？伫遮是用翻译做上主的天使，但是伫这个以赛亚书内面，描写着天使的时阵，往往会讲出迄个天使的名啦。比如讲第6章第2节，讲天使是安怎？撒拉佛天使。但是伫遮是咧讲使者，台语翻译做天使，但是这个语言嘛当翻译做使者。这是第一个，到底是天使还是使者？检采，互咱有一个搁较宽的一个想法、想象。第二个探讨就是罗马的一个历史学家，这个 Joseph， 伊是第1世纪的历史学家。伊认为，迄当时发生这个大瘟疫，所以互亚述的军队安怎死185000人。这是一个历史学家伊的认为。第三个就是亚述的历史的记载，讲安怎
讲听到风声，内部的叛乱，因为根据亚述历史的记载，亚述军营中间发生内部的风声谣言，所以有产生内乱。这个内乱，然后亚述皇帝西拿基立就安怎透暝就赶转去尼尼微城，结果互伊叛乱的囝杀死。这是亚述历史的记载。犹太人有一本经典叫做《密达什》，这个《密达什》内面会讲是夜间的灵来将这个亚述的军队杀死。这个《密达什》的解说是安尼：若亲像搬过节的时阵，第10个灾难，迄个夜间的灵出现，将帝国的压迫者。会头生的拢安怎，拢杀了了。这就若亲像出来记记内面的记载同款。所以密达什咧讲起上帝安怎，伫迄个隐秘中的作为啦。咱丢了教会创始者约翰加利文，伊伫以赛亚书的注解内面的解说，讲这是独独出自上帝恩典的拯救，所以伊无进一步来去解说。伊讲希西家王甲人民完全无法度靠着家己，因只有安怎靠赖上帝。所以加利文特别强调，这是上主对含伊立约的人的一个约的实践。显明上帝遵守甲大笔所立的约，这是加利文讲，这敢会当出自上帝恩典，无通解说啦。马丁路德，这个宗教改革家，伊伫以赛亚书的讲道内面，伊讲这个事件，就若亲像上帝甲魔鬼的争战。伊认为亚述帝国的骄傲。是甲世界的关系，当然伊当时咧批判的是罗马天主教，所以伊将罗马天主教当作是魔鬼，所以迄是安怎？迄是甲这个帝国，因为迄当时的天主教会嘛，诚做一种无形的帝国的对立，所以讲这是上主甲魔鬼的争战，这是马丁路德的解说。第7个解说。当然，这解说会当真济啦。第7个解说是 Walter Brueggemann， 伊拄好6月初5前几天过身。伊的释义的中间会讲起，讲伫遮的使者行动，毋是单纯的军事胜利。伊讲这是一种亚威的故事，亚威的叙事。亚威就是耶和华上帝，咱现代翻译叫做亚威。伊借着以色列人的记载文本来讲起上帝的子民安怎对抗帝国的压迫的故事。所以伊写讲，当人民相信帝国真大无敌的时阵，这个新约提醒咱，历史的终局毋是用武力所写的。历史的终局是上主所创造的。一般的历史拢称作主道的叙事，来讲主道的故事、主道的记载。这个主道性的记载是胜利者所写的。咱讲败者为寇，胜者为王，历史拢是赢的人在写历史。这个布格曼的提醒。讲先知要面对你要选择是胜利者的文本，也是上帝的这个文本，你要做出你的选择。主道的这个记载，伊的一寡特色就是安怎？将这的边缘人、较低的人安怎放伫一边？因所看的是因的财富，
因的军事力量，因咧主导这历史的一切。所以，这款的叫主流记载、主流故事。这款的主流故事，敢是真正人类历史的故事？这个布格曼会讲出，耶和华上帝耶和华的故事，就是咧对抗胜利者的故事。因为耶和华的文献文本是关心着丧向人、无能力的人。对因来讲，倚靠上帝的人，这才是上要紧的。所以耶和华的文本是一种偷放的故事，甲主流的故事是真无共款的。但是先知伊是用上帝做中心的记载者的代志，信仰的群体根据上帝的自由正义来看待家己的历史，所以先知在写传的时阵，伊会用上帝的眼界、上帝做中心来写出耶和华的文献。上主的作为显然是安怎得胜，所以一暝之间，上主的使者打败185000人，亚述皇帝西拿基立半暝就安怎转去伊家己的国家尼尼微，结果伫伊所敬拜的神明的庙内面，受伊的囝杀害。真可惜，伊所信的神无拯救伊，但是希西家王的所信的神安怎？耶和华有拯救伊。这是这段经文最后做这款的记载。咱来想看卖，今仔日这段经文带予咱什么款信仰的反省？第一，咱要反省的是，上主的是计划一切，并且听人祈祷的上帝。一开始我就讲起，37章前半段是咧讲亚述皇帝，伊咧主导这一切，世界的历史哪亲像伊咧主导，但是后半段开始的描写，毋是你咧主导啦。你的战马、你的战车会当爬关山，但是迄是上帝的计划。所以后半段是咧讲起上主的主导。这段经文内面，咱看到上主耶和华是一个信实的上帝，伊听希西家王谦卑的祈祷，所以拯救的主权完全是出自上帝。耶路撒冷甲百姓完全拢无行动。所以显示这个拯救，毋是倚靠军事，嘛毋是倚靠人的溃烂，乃是出自上帝亲自的出手。咱来思考，什么款的祈祷，才会当互上帝听呢？上帝要听什么款的祈祷？伫顶礼拜三下晡的讲道演习的时阵。永武牧师伊咧带阮咧研讨这段经文，伊就讲起一个社会新闻，我感觉真有意思。迄个社会新闻的标题很耸动，我有去看到迄个新闻，伊迄个新闻的标题安尼讲哦 A 钱怕被告，拜遭通缉，怨叹求神无用啦，求神无效啦。这个代志是发生伫2006年，台北市有一个这个做中介的一个人，伊侵占头家的钱财，所以互检方通缉啦。通缉的时阵，伊就走去，伊是文山地区遐的人，就走去遐的庙安怎去遐求神来保庇。伊咧求神保庇讲目求讲父母会借伊钱去拍官司啦，结果转去父母嘛无要借伊钱，所以伊真生气，伊就去庙去甲人喷伊啦。
喷啥？喷求神无用，啊，结果庙方安怎报警？所以后来抓到了后，佫加开一张6000块的罚单。这个故事，这个新闻一讲起，伊伫遐安怎写这个求神无用，毋敢若写一遍呢，伊写4遍。哦啊，来来回回写几啊遍，毋是求神无用，是咱怎样祈祷，上帝才会听。希西家王的祈祷，感动上帝的祈祷是啥物？伊掠上帝最中心，伊的祈祷真有神学的深度。当亚述帝国写批来庙威胁的时阵，希西家王是安怎摕迄张批到伫上帝的面前展开？上帝，你甲看，我的对敌甲我威胁，咱会通做的是啥物？谦卑来到伫上帝的面头前，将咱的困难交予上帝。希西家王嘛承认亚述帝国非常的强大，但是伊所信仰的上帝是创造天地真正的神，所以希西家王伊恳求上帝拯救，互万国拢知影上帝是唯一的真神。伊所求的毋是家己国家的胜利，伊所希望的是互世界知影只有你是上主。所以，啥物款的祈祷才会当互上帝听？毋是胜利的问题，乃是讲有侵略、压迫，世界敢会当掠上帝最中心？掠上帝最中心，就是安怎？上帝所意爱的旨意是啥物？咱的救主耶稣基督教咱祈祷讲，恁祈祷的时阵安怎？爱求上帝的旨意，伫地里哪亲像伫天里。地面上若无有公义，咱就爱求公义，互人拢会通认捌上帝。即几工，我毋知影咱敢有去关心到加沙发生真严重的人道危机。迄个无国界医生的秘书长洛克耶，伊伫前几工谴责以色列，因为以色列伫加沙中间讲要分这个粮食。但是安怎？来领的人结果伫遐安怎受亏欠拍死？所以伊伫遐指出，讲这是对加沙的种族的侵蚀啦，为着发动战争，继续去找理由。咱爱知影，今仔日的以色列是一个世俗的国家，伊的名叫做以色列尔，你嘛当甲换另外一个名。无论世间任何国家，若是压迫人、侵略人，也是安怎要甲人灭种，这拢毋是上帝所欢喜的。上帝会接纳希西家王的祈祷，是因为伊掠上帝最中心，要互世界各国认捌只有你是上主。耶稣嘛，互咱真好的典范。伊伫克西马尼园祈祷的时阵，伊咧讲起。爸啊，你凡事拢会求你将这个杯刷去，但是毋是照着我所意愿的，是照着你的旨意。所以耶稣嘛是掠上帝的旨意最中心祈祷，这是咱所爱明白的。第二，什么人是上帝的使者？是遐个抵挡邪恶、促进上帝国的人。我头前有探讨上帝的使者7种的讲法，但是应该毋若7种，但是有一个共同点：上帝的使者袂参与邪恶的代志，因为圣经内面甲咱讲，上帝是忌邪的上帝。哥林多前书13章第6节嘛甲咱讲，上帝安怎无欢喜不义。所以上帝的使者嘛会亲像上帝同款，无欢喜不义。若是对立邪恶不义的代志，上帝的使者拢会对抗到底。
因渴望上帝旨意，伫地里那亲像伫天里。因会参与上帝国的运动，因会去促进上帝国的实现。因会祈祷，因会承受求上帝国甲上帝的义，也求圣神成做咱的帮衬，伫咱逐人的生活中间活出上帝国的价值，也带来这个地面的医治甲公义。愿圣神帮助咱，成做新创造的人，抵挡邪恶，互咱成做一个促进上帝国的使者。咱同心来祈祷。主，阮的上帝，感谢你，伫圣神降临这个时，阮犹原恳求上帝你的圣神，踮阮中间，引带阮人类头前的路站，互这个世界各国拢会通落实上帝国的价值，互阮拢会通行公义、好人民，搁较谦卑对主你来行。阮伫你面前安尼祈祷恳求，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请起立，做伙来用尼西亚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做伙来读。阮是独一全能的爸上帝，创造天地，一切有看见、无看见、万物的主。阮是独一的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伊对世界以前对爸生的，对上帝出的，对光出的光，对真神出的真神，是生的，是受造的，是阿爸万物，万物创造，咱人较为着咱的自由，对圣经正在西罗马利亚出世，正做人，因着为咱多年来领受神界，受咱埋葬，照圣经所记载第3日我是天，那一日被的正面，被阳光过来生活人甲死人，伊的国无穷无尽。愿是事事活命的事情，对爸甲囝处，甲会当受敬拜，当受严光，夜晚随你讲话。愿是一个圣、公道、属道的教会。愿个别一个下罪的洗礼。愿希望世人搁我来世命。阿妹，请坐。这时咱要来举行洗礼，请受洗礼的4位兄姐来到伫台前。所听的兄弟姊妹，请咱注意来听，主耶稣基督所吩咐的话。伊对世人中国活了后，也未上天的大声有讲，天顶地下权已经拢予我，所以恁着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甲因行洗礼，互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既然我所命令恁的，着驾是因守，搁甲日日甲恁伫地到世间的落尾。伫五旬节圣神降临节的时，必着对传福音、对听伊的人有讲，恁着反悔。逐人伫耶稣基督的名来领受洗礼，到互恁的罪得到赦免，搁领受圣神的赏赐。因为所应允的要归伫恁甲恁的子孙，以及拢总远远的人，就是见仔主咱的上帝所呼召的。亲像早时必得叫人反悔，信靠耶稣基督，搁领受洗礼。当恁4位徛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头前，我也要对恁讲，恁着亲信。
恁也真实反悔告别恁的信仰，搁伫伊的名来领受洗礼，这个圣礼典就要成做恁的罪得到洗清气的记号甲确印，搁表明对圣神来一定头生结连伫基督。当恁要领受洗礼，恁就爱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头前告别恁的信仰，来应答我所问的问题。第一，恁敢有相信上帝做恁的天父，耶稣基督做恁的救主，圣神做恁的保惠师，也无？恁敢有诚实反悔恁的罪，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也无？恁就倚靠上帝的恩典，尽力来服侍伊，一世人行伊的道路，尽做基督徒的本分。恁决意安尼行，也无？这是咱来举行洗礼。梁师爷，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阿免。林医生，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阿免。萧家荣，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阿免。陆德恩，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入爸、囝、圣神的名，阿免。会众请起立。宣告：当恁已经告别恁的信仰，来领受洗礼，我倚靠教会头，就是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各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济南小会官兵，接来恁正做陪产的会员，有份伫主的道甲新约的恩典，会众请坐。这是咱来请小会员握手接纳。咱来面对会众。咱来请师会释放长老来呈上受洗的这个礼物，就是上帝话甲洗礼证书。我伫遮来介绍4位，互咱来熟悉。因的这个洗礼感言拢伫咱的周报的内面，咱会当家己来看。我简单来介绍，伫我的正手边第一位德恩。德恩是咱家己教会的这个青年，自细汉伫咱教会今仔日伊决志来成做正式新年的会员。第二位来介绍的是萧家龙姊妹，伊本身过去伫这个伊咧做护理人员，伫精神科的中间照顾真侪人。过来介绍的是医生。医生是伫法国嘅读册诶，这个学生爱倒来伫台湾，伫法国嘅中间，因为研究迄当时诶，这个伊个诺派诶教会受压迫所以后来接触伫这个信仰。过来介绍的是梁世义，伊本身伊的太太是中立长老教会诶会友。因太太带囡仔来到伫咱的主日学，因嘛这个
投入时间伫咱的主耶稣的中间，咱用拍鼓来欢迎因四位。好，请咱会座就座嘿。做伙来吟诗回应上帝话，圣诗363首，3甲8饼，咱同心来跪落，请坐来吟。伫最后所基督的名，欢迎寄纳属于教会陪参者参加来守主的圣餐。亲爱兄弟姊妹，请咱注意听主耶稣对寄纳归往伊的人所讲恩典的话。主耶稣讲：恁寄纳着我担重担，着就近我，我要互恁得到安息。主耶稣也讲：我就是活命的饼，就近我的人决断袂枵，信我的人永远袂喙焦。就近我的人，我决断无去杀伊。所听的兄弟姊妹，请咱注意来听主耶稣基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使徒保罗所讲，因为我对主受也捌传互恁，就是主耶稣互人卖迄暝有提饼祝谢来擘伊讲，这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后也安尼捧杯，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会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因为恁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当主耶稣基督互人卖迄暝有提饼来祝谢，所以咱即时要照着伊的款式，大声来感谢咱的上帝。咱同心来祈祷。主，阮的上帝，现在阮按照你的命令摆设圣餐的宴席。是要纪念你永远的祭祀，愿谦卑恳求你找圣神来圣别阮，也圣别者摆伫你面前的饼甲杯，互阮接受者的对你神有分伫你的身躯甲保护，对伫你恩典的帮衬，会通成做阮属灵的培养，也会互阮成长伫你恩典的中间，通荣耀你的圣尊名。愿同心祈祷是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
最后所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今日来纪念我。最后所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今日来纪念我。请服侍长老来到伫台前。请咱接着饼以后，由原灭倒安静来祈祷。最后所讲，咬喙焦翕目的人有福气，因为因要得到饱。最后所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今日来纪念我。这个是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就今日来纪念伊，咱三个来领受。食了后，也安尼捧杯，最后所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设立的。今仔啉的时，就今日来纪念伊。咱请服侍长老来到伫台前。
请咱接着杯以后，由原灭倒来安静咱的心。主耶稣讲：恁既若着我担当担着就近我，我要予恁得到安息。主耶稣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今日来纪念我。这个杯是新约，伫耶稣基督的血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今日来纪念伊，咱三个来领受。恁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咱同心来感谢，阮专心感谢无所不能的上帝，因为对伫你极大的疼痛，互阮领受你的圣餐，诚做培养阮灵魂真实的食物，搁互阮明白你欢喜阮、疼惜阮，也阮知阮真正是圣囝奥妙身躯的一体，就是受祝福忠实的圣徒，是上帝国永远的后裔。阮的主，阮的上帝。阮谦卑恳求你，当阮搁一摆奉献阮本身予你的时，求你欢喜接纳阮，继续用慈悲帮助阮，互阮会通继续这个圣洁的交通，对当以后通荣光你的名，同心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免。这时，咱要为着下面的事项来祈祷。第一项就是为恳求圣神促进公义甲上帝国的新世界。第二项为着6月15号福音大会的备办甲王博贤传道的分享。第三项就是
亚洲的主日，为着台湾民主防卫的韧性，甲这个亚洲的和平，请咱三角出声同心来祈祷。这时，咱请书院长周家军执事带咱做结束的祈祷。至圣至高的主上帝，你掌管所有，天地万物拢是你所创造。面对现实了缘的价值观甲生活，恳求圣神降临，充满每一位兄弟姊妹，帮助阮定根伫个上主的内面。结出三挺和平、公义的价值，显现出地上上帝国的新世界。永活的耶稣基督，你是教会的头，阮的大牧者。恳求你亲手带领6月15号福音地饼会一切事工。感谢你安排王宝贤传道宣讲上帝奇妙恩典。恳求圣神帮赞，感动济也未毋捌主，也未听到福音的人，今日教会团契真侪新的英军。公义信实的前辈，你是阮的保护者，感谢你保守台湾的民主和平。面对国际上对台湾政治、军事、经济上的挑战甲无公义，恳求天父怜悯，赐予台湾每一个人有坚强的心，用准备的心了解现实。即马亚洲侪国家彼此冲突，造成人民的不安。恳求天父出手管理，安慰受压迫的人。阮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基督的性命来求。阿门。这是咱来奉献。因为时间的缘故，所以伫奉献时，请容阮我来报告。这个6月份的得月长老是林文忠长老。第一项报告，今日是圣神降临节，原本是庆祝农作物收成，但是伫这个圣神降临了后，诚做是庆祝收割灵魂的圣神的降临节。伫今日礼拜，咱有举行圣礼典，咱嘛做伙参与见证，做伙欢迎受洗兄弟。愿上帝的恩典，互咱诚做一家，继续伫即个教会服侍分享上帝的喜乐，见证伊甲咱天地平安。第二项报告，今日礼拜用的是尼西亚圣经做咱信仰的告别，这是1700年前信仰的前辈召开会议了后，确认这个三一上帝的本质。第三项报告，每个月第二个主日是这个月定奉献日，
每一个人着照家己的心愿，无犹豫，无勉强，因为上帝疼欢喜奉献的人。第四项，6月第二个主日，嘛是台湾基督长教会锁定一个关怀亚洲纪念主日。今年都是拄啊是这个尼西亚圣经制定1700年，亚洲教协将这个主题定做坚定信仰、蓝调合一，为着亚洲区域的安全，特别为着上有这个侵略野心的这个厝边，就是中国来台岛。6月15号下晡3点半到这个5点半，新学礼拜日要邀请香港团契的徐承恩委员来分享伊的新册，欢迎大家参加。第六项，6月15号，同款迄日是下晡12点10分到3点10分的时阵，有这个福音大会，要邀请王博贤传道来分享台湾的信仰对比咱的信仰。第7项，学青团契每礼拜六暗时6点来欢迎咱的兄弟来介绍青年加入伫咱的学青团契，有曾嘉丽传道来带领。第8项，也有需要这个纸本的奉献收据的兄弟，请往办公室来登记。第9项，每礼拜5暗时7点是守护台湾的祈祷会，欢迎兄弟来参与。第10项就是咱的6月21号，一个下晡6点半有一个放映会，或一个宁化飞灰的这个放映会，是香港人面对压迫的时，甘愿牺牲，嘛要来争取自由，欢迎兄弟来参加。11项是7月初1加7月初4，礼拜2到礼拜5是咱今年的暑期的儿童营。这个报名的这个囡仔已经名额已经满，但是咱欢迎咱的这个时代，也是咱的兄弟做伙来同工。以上报告，请王牧师，互咱请咱。做起立，用奉献诗做咱的祈祷。这时我来介绍咱中间的来宾。首先来介绍是萧家荣姊妹的先生林瑶文甲女儿跟儿子全家做阵来请起立，互咱来欢迎。好，谢谢。过来介绍的是医生的妈妈詹淑芬。来，请起立，互咱来欢迎。来后壁欢迎。来好，过来是有邻的朋友对日本来Smith 上，唔知伫大邻的朋友OK。好，过来介绍这个。于代颖甲甘怀安，
请起立，互咱来欢迎，欢迎你们。我来介绍李恩慈，欢迎。咱也甲咱的兄弟彼此请安，愿上帝。好，德恩的爸爸妈妈伫多歹势。文勇兄，欢迎亲人来坐定起来，好不好？欢迎，来，请坐。来，到我介绍到的，愿上帝施恩赐予咱。作为来吟圣诗为变诗，圣诗392首，阿罗上帝万福不完。吟诗煞请牧师祝祷，请徛开吟。愿上帝国临到，唤起沉迷的心灵，导起公义甲和平的愿望，互万民同心归向主，活出听甲真理的见证，来荣光伊的性命。但愿耶稣基督的恩典，特别上帝极大的疼痛，伊圣神的相通，甲恁正大家三个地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免。请坐。历岛闭会，请兄弟来个中庭地饼会，若有需要带到的，请留步。等下，因为迄个国语礼拜堂的时间咱前着吼，所以请咱兄弟来刷步来到伫迄个中庭吼，咱紧紧将场地来互国语礼拜堂来用吼，请洗礼兄弟来到伫门口请小会员做阵来翕相吼。有小会员来协助，将圣餐来送到伫咱的这个财务室。